欢迎您收看由新唐人亚太新闻部制作的美国大选世纪风云特别报道。马上先来快速浏览美国大选风云的最新消息。川普签纾困和支出法案，国会将聚焦选举舞弊。美国纳什维尔爆炸案嫌犯已被确认。德州众议员与国会议员1月6号挑战选举人票。韩特涉对中交易，拜登国际政策方向惹争议。美国时间周日，白宫发表声明，美国总统川普签署规模2.3兆美元的 COVID-19 疫情纾困和政府支出法案。同时，美国国会承诺将聚焦总统大选舞弊问题，以及处理230条款。川普在声明中表示，作为美国总统，我有责任保护美国人民免受中国病毒造成的经济破坏和困苦，并写道：“我已经告诉国会，希望大大减少浪费性开支，并把更多的钱发给美国人，每人2000美元和每个儿童600美元。”川普表示，他将给国会一份画有红线的版本，要求国会从法案中删除浪费钱的项目。众议院将在周一对此进行投票，而参议院呢也将启动投票程序。另外，参众两院已经同意聚焦11月3号总统大选中的重大选举舞弊行为。白宫声明写道，国会已经承诺将对第230条进行审查，并予以终止或实质性改革。川普还在声明中说，会有更多的钱发出，我永远不会放弃为美国人民而战。新唐人亚太电视张启麟综合报道。美国大选卷入舞弊风暴，下周3 1月6号，国会对于大选结果的表态备受瞩目。美国总统川普发推文预告1月6号的华府集会见，不要错过紧追消息。川普还特别呼吁共和党参议员们要挺身而出，捍卫美国的选举系统。另外，川普也预告下周一1月4号，他将会亲赴乔州助选。周六，川普总统在一系列推特帖子中写道：“共和党参议员是时候站出来为总统职位而战，就像民主党假如真的赢了却被窃选会去做的那样。证据是无可辩驳的，摇摆州大量深夜邮寄选票、录影捕捉到的灌票、2次投票、死亡选民、假签名、非法移民选民、共和党监票员被禁、比实际选民更多的投票，以及更多。这些数字远远大于赢得摇摆州所必要的投票，简直无法相比。”法院很糟糕，联邦调查局和司法没有尽职责。美国选举制度看起来像第三世界国家一样，新闻自由已经消失了很长时间，假新闻，而我们现在还要应对科技大公司。他补充说，但是一切都结束了，这段时间只是我们国家历史上另一个丑陋的篇章，我们会赢。川普近日对共和党参议员的批评加剧，因为一些参议员不愿意支持在1月6日的国会联席会议上挑战摇摆州的选举人团的投票。当天，副总统麦克彭斯将唱票，若有国会议员对选举人团的投票结果提出反对意见，至少需要1名众议员和1名参议员反对，则参众两院议员将回归各院，并对反对意见进行表决。若反对成立，则该州选举人票将无效作废。目前众议院中已确定将由对选举人团投票发起挑战的有当选议员马乔利·泰勒·格林、阿拉巴马州众议员莫·布鲁克斯。格林对媒体表示，对于国家被窃取选举结果而被推向社会主义，他拒绝保持沉默。而参议院共和党领袖麦康奈12月15日称拜登为当选总统，并呼吁参议员不要挑战选举人团投票结果。布鲁克斯12月16日驳斥麦康奈，表示选民的意见更重要，同时表示自己不会放弃挑战选举欺诈。对于1月6日在国会挑战选举人团投票结果表示乐观。新唐人记者严峰、瑞丽综合报道。美国总统川普12月27日通过推特再次呼吁，在第2轮纾困方案中增加对美国民众的救济金至2000美元，砍掉那些对疫情无关的不必要支出及不必要的对外援助。德州联邦众议员兰斯·古登表示，将在1月6日的国会联席会议上挑战选举人票的方式支持川普总统。他在12月26日呼吁每位国会议员届时都发起挑战。2020美国大选舞弊频传，而美国科技巨头一边倒的言论审查也对大选诚信造成了干扰。美国共和党资深参议员泰德·克鲁兹近日在推特转发了一篇曝光科技巨头如何武器化社交媒体平台以窃取美国大选，并在推文中强调，在大选前，推特和脸书对川普审查了65次，但前副总统民主党候选人乔拜登则不受影响。
波兰政府已详细拟定了一项新的法律，保护网络言论自由，以反制脸书、推特等大型科技公司对用户的言论审查。该法案将赋予社交媒体用户法定权利，对科技巨头在平台上实施的禁令和内容删除，向法院提出申诉。这些社交媒体公司若不听从判决，将面临高达180万欧元的罚款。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再看到，美国知名律师鲍尔近日在他的个人网站上公布了外国势力干预美国2020大选的报告。文件指出，干预美国大选的外国势力来自伊朗和中国。另外，鲍尔律师还建言川普总统动用外国干预大选制裁令。美国知名律师鲍尔近日在他的个人网站上公布了外国势力干预美国2020大选的报告，分为大纲、摘要和时间轴3份文件。摘要文件中写道，从已知的证据和调查结果显示，干预美国大选的外国势力来自伊朗和中国。报告还提到，美国大选使用的投票机被外国公司或子公司拥有或控制着。除此之外，有约20%的投票机零件是中国公司制造。乔治亚州的选举更有证据证明来自中国的势力直接操控。另外，目前总部在英国，但从香港起家的汇丰银行也被指出从 Dominion 投票系统公司获得知识产权，包括软硬体的专利和商标。鲍尔律师曾表示，这些专利都涉及通过选票系统和机器获得与美国大选过程中的直接接口。报告中还揭露 Dominion 和 Smartmatic 一直对外宣称两家公司没有合作关系，但他们在岛国巴贝多共享同一个营业地址。而且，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的一份档案显示，中国深圳一家云端计算实验室获得关于选票机如何在美国大选运行的讯息。新唐人亚太电视张瑞珍综合报道。今年的美国大选存在大规模的舞弊现象。美国总统川普在推特上4度转推了一部影片，内容揭露政客与媒体是如何窃取美国大选，而影片中更透过不同面向分析背后主要的窃取者到底是谁。2020 has been a year like no other. 这部长达18分钟的影片被美国总统川普转推了4次，并写下必须要看。影片揭露左派政客、科技巨头与媒体是如何控制舆论和思想，窃取2020美国大选，并直言背后的黑手就是中共。Guess who owns a massive chunk of Hollywood, including AMC theaters and legendary film studios? You got it, the CCP. Guess who pays millions of dollars to mainstream newspapers, including the Wall Street Journal and the New York Times, to publish their propaganda? The CCP. And guess who's given the Biden family billions of dollars? Yes, the CCP. 1956年，共产党领导人赫鲁晓夫曾说，中共将在不开枪的情况下占领美国，将从内部摧毁。影片更提及，1963年共产党推翻美国的目标被美国国会记录下来，透过抓住1个或2个政党，渗透到媒体，控制广播、电视和电影中的关键位置。After this election, it's pretty clear these goals have been achieved. And the more you look into it, the more you see that all roads lead to China.Or more specifically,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the CCP. Their plan was basically complete. That is, until President Trump got in their way. Right now, we're in a battle for our republic. The enemy is already inside the gates. 影片强调，这次选举幕后所发生的一切，与人们当前面临的最大威胁，不是入侵我们身体的无形敌人，而是正在入侵美国和人们思想的敌人。任何逃离中共、俄罗斯、古巴和北韩等共产主义国家的人们，都看到迫在眉睫的不祥之兆。I hope you can see now that the invisible enemy is communism, and the most deadly virus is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We fought for and won our freedom just like our forefathers in 1776. America is the last bastion of freedom in the world. We are the only remaining threat to the CCP virus. If we fall, the world will fall. But we will not fall. 新唐人亚太电视胡宗汉、赵廷玉整理报道。美国田纳西州纳什维尔爆炸案的嫌疑人身份周日得到确认，执法部门表示，这名嫌犯可能已经死于爆炸之中。纳什维尔市长认为 AT&T 是攻击目标。周日，
美国田纳西州纳什维尔爆炸案的嫌犯被确认为是63岁的安东尼·奎因·沃纳，他是一名电脑网络领域专业人士。警方同时确认，沃纳本人已经在房车爆炸中身亡。当局称，这次事件看起来是一次孤狼事件，目前嫌犯的作案动机还在调查中。纳什维尔市长约翰·库珀表示，爆炸的袭击目标可能是位于纳什维尔市中心的 AT&T 大楼。既然策划爆炸的目的它不是冲着伤人而来，那么它就很有可能是冲着某些重要的物品设备而来的。而嫌疑最大的当然就是这个爆炸地点所在的 AT&T 大楼里面的某些东西了。那么更不简单的是呢，早在4天以前，一个名字叫做爱德华·琼斯的人，他就在脸书上又发出了一条信息，说这个 AT&T 公司呢，他们已经获得了对 Dominion 投票机来进行一个审核取证的一份合同。也就是说，有一批投票机呢，将在本周内被送往这个纳什维尔的 AT&T 这个中心。当然了，这个传言呢，我们目前暂时无法得到一个核实，因为左媒呢对所有关于这个 Dominion 投票机有猫腻的这些新闻，它都是拒不报道的。对于这次爆炸的攻击目标是 AT&T 的另一种可能原因，林伍德律师给出了一些线索。根据他推文转发的 The Intercept 新闻的报道，美国国家安全局与 AT&T 有着密切合作，前者利用 AT&T 强大的网络分布及使用的 Cisco 路由器，对美国国内与国外的通讯实施监视活动。纽约邮报报道称，联邦调查局正在调查嫌疑人沃纳可能认为 5G 网络被用来监控美国人，从而促使他作案。这次爆炸是包括 AT&T 大楼在内的多个建筑物受损， AT&T 无线和网络服务受到影响，南方多个州的警察和医院的通讯系统一度被迫中断。目前 AT&T 公司表示，受影响的移动站点已经恢复了75%以上。新唐人记者金石综合报道。感谢您收看今天的美国大选世纪风云特别报道。世界需要真相，也请您支持良心媒体。我是唐杰安，我们下次见。